《浣溪沙》，宋·范成大。十里西畴熟稻香，锦花篱落竹丝长。垂垂山果挂青黄，浓雾之秋蝉气润。薄云遮日午阴凉，不须飞盖护戎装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金灿灿的十里平畴飘来扑鼻的稻香，红艳艳的木槿花开在农舍的竹篱旁，迎风摇曳的毛竹又青又长，青黄相间的山果笑盈盈地挂在枝头上。秋天的早晨雾气渐浓，湿润的空气令人清爽，正午的薄云又遮住了太阳，更不用随从张盖护住我的戎装。